说到雪山，你可能会想到瑞士；水乡，你或许会想到威尼斯。但这些特殊风景不但在中国也能看到，也在国内以特色小镇的形式逐渐发展，别有一番风味。丽江的雪山如今已发展成了艺术小镇，江南的风情也以独树一格的水乡景区呈现，就连高科技产业也在中国发展出了自己的特色小镇。还在看长城、张家界、兵马俑，不如考虑到中国的特色小镇寻幽探秘。中国景点，当北方人在铲雪，南方人可能还在剥椰子呢。占地960万平方公里的中国，从热带到寒温带，从高山到草原到大海，样样不缺。多种气候、地形以及民族，成就了形形色色的区域特色。同时，也在官方以及企业的配合下，逐渐发展成为了特色小镇。位于玉龙雪山山脚的 Core Art 雪山艺术小镇，便是这么一个例子。2010年吸引的男星李亚鹏，为了让更多人直接接触以及了解艺术，看准了丽江作为公众艺术的集中地，便开始筹备 Core Art 艺术现场。下来的3年， Core Art 艺术现场以丽江本土文化为根，时尚元素为互补，举办了数百场艺术活动，吸引了60万观众参与，成功与文化旅游变现。除了雪山艺术小镇，也有像浙江富有仙气的仙居神仙居氧吧小镇，以及杭州西湖的龙雾茶镇，他们都凭借区域特色建设宣传，打造出富有生态旅游以及特色产业价值的特色小镇。而离西湖茶镇不远，又能目睹到一个截然不同、未来感十足的特色小镇——云栖小镇。这是一个以高科技企业为发展基础、数字经济以及航空业的栖息地。驻扎在此的不但有阿里云、Intel、富士康等等的科技巨头，同时也毗邻景区、美术学院、研究所、大学，形成了完整的生态环境，相似于美国的硅谷。像云栖小镇这种特色小镇，有效以产业带动城市的发展，形成块状经济发展的模式。目前，据中国国家住建局公布的国家级特色小镇一共有403个，但不是所有的小镇都取得成功。位于陕西的白鹿原民俗文化村，就在2016年耗资3.5亿人民币建成，一夜爆红，成了网红小镇。但好景不常在，不少旅客到访之后，纷纷认为这小镇商业化非常严重，缺乏内涵，随处可见的都是一些普通的旅游产品，毫无特色。网民因此评价，去了一次就不会再去了。而4年后，记者走访时也发现，民俗村基本已经荒废，估计损失惨重。如同白鹿原民俗文化村，位于湖南常德的德国小镇开幕时也吵得沸沸扬扬，备受瞩目。虽由德国专家以德国汉诺威市作为蓝本设计，建筑也富有欧洲风情，但除了一些卖咖啡、披萨的店面，基本上十分杂乱，最终也是以悲剧收场。特色小镇确实存在增长的潜能，也为不同的地区带来经济发展，但前提是必须搞清楚产业、区域的特色以及发展脉络。若只是虚有其表，但内涵空心，恐怕民众不会买单。